大家好，我是房产特派员朱奇玉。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就是房市的一级战区，台北市东区。这里呢可以说是台北市最繁华的商圈，人潮汇聚，豪宅林立。除了有忠孝复兴捷运站商圈之外呢，有许多的精品百货入驻，像是搜狗百货、微风百货。最近最受人瞩目的就是星光三月的 Diamond Towers 钻石塔正式开始营运，预计会带来惊人的商机，创造更多的未来发展空间。我现在就位在于扬升君悦的基地，基地位在于复兴南路一段上面。除了就近享有东区丰富的生活机能之外，也享有台安、长庚丰富的医疗资源。学区方面，以敦化国小、敦化国中双敦明星学区为主。听了是不是非常的心动呢？让我们一起去看看。在进入样品屋之前，一起来看看它的规划。基地面积占地487坪，打造21层矩阵景观底标建筑，选用韧性硬度佳而且抗震性强的 SC 钢骨结构，再加上日本森科家74组阻尼器，将耐震系数呢提高到0.288G， 也达到耐震6级的设计，建构出一个高度安全的结构系统。现在为大家介绍的是位在于16楼以上高楼层景观户49坪的格局。一进入室内，独立的玄关将公私领域分明，而且有着双主卧大三房的设计，三个卫浴都有开窗，阳光通透，视野开阔。严选 YKK AP 铝窗，搭配6+6胶合覆层楼翼玻璃，玻璃厚度可以达到24mm， 同时提升隔音、隔热以及节能效果。厨房方面采用的是德国 LED 橱柜以及意大利 Best 排油烟机、瓦斯炉，还有 Bosch 洗碗机。卫浴部分选用 Hasgrohe 淋浴组、Kohler 面盆、Total 全自动马桶，精品级卫浴品牌。这个户型所要展现的是高频效的空间以及无走道浪费的动线，加上高楼层的宽阔视野，可以让家人们享受更好的生活品质。听完这次介绍，喜欢扬升君悦的规划，赶快把握机会，欢迎莅临赏屋。